大家好，我是亚瑟，今天又到了我们中华文化故事的时间了。朋友们，你们相信轮回转世吗？如果相信，你有想过你以前是什么样子的角色呢？会不会也在我们中华文化故事里面呢？好了，我们赶快听听今天的节目吧。观察入围。有一次晋侯率兵攻打齐国的一个城池，齐兵关紧了城门不肯出来迎战。一天大清早，晋国的大夫叔向突然告诉晋侯说，齐兵昨晚已经逃光了，我们可以进城了。晋侯很惊讶地问道，你怎么知道呢？叔向回答说，您看那城墙上停了好几只乌鸦，城上要是有人的话，乌鸦哪里敢待在那儿呢？所以我判断骑兵一定都走光了。晋侯连忙派人去查看，果然跟叔向所说的一样，